Go Go Go， 选一个装备，抓一抓，抓一抓。然后我今天已经选好了，我打算那个紫色上面的那2个黑白色，咱俩正好一人一个。你上，你Go，你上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你要哪个颜色？我想要这个。我要黑色，那样的话我就要一个黑色的鼠标，我要这个 Echo， 也是白色。好，然后选一个耳机，耳机你要选哪个？这个可以。行 ，Echo 全家桶。来，咱们上号上号 ，Echo 破晓 S9 Ultra。接收器合体。开始，来看看你的技术啊！我的这个53毫米高性能单元 FPS 特调音效，270克超轻重量，这个耳机交给你了。停住了，打停！哎呦我去，我去！哎，哇，行，来继续啊，继续！哇塞，哎，你要不再瞄一下，哇塞，还得是你呀，还得是让我来看我登场啊！耳机整体的话，我还感觉比较适合新手的。它虽然是一个100元的价位，但是戴着确实还是很有质感。它这个头梁呢，属于那种不夹头的类型，因为它这个头梁属于偏软，然后是一个蛋白皮的材质。麦克风的话也是带降噪的啊，然后可以拆卸。FPS 除了像我打这个无畏契约或者打周啥的，它都有一个预设。这一套黑武士该说不说，确实真的很帅哦。